还是贵价一千块，还是贵价？高贵来情况，咋贵来情况？老九呐，老九呐，老九呐，我先不接了，贵来的，老百贵，老九呐，一三四五了，还六四二来了，我这也七交来了，贵交来了，我不知道，我帮你留一份一千块的，一千块钱，我知。我们讲，一千块，先来我了哦，先空我们讲，先空一千块的，有啊好，贵贵价，你那不是在吃大亏？那不是你买啊？不是啊，我搞了几把事。好，买的啦。白菜，白菜卖啥样哦？买个就先来去嘞。你啊，白菜都卖冻来啊？来，白菜鱼，白菜鱼。半年来，我问一下，这油包路人要吃过羊肉炉啊？羊肉炉伊留一手干毛鱼哦。有啊，留一手好好留啊。羊肉炉什么吃？我问下啦。你当时要加水哦，然后烧了来好吃，内底有卖。哎，这些人想买两块一块，我卖你1-2块，卖500，3块，卖500。你4-500，烧掉500块，什么吃？四姐，你要带一份哦。哎、OK， 我等一下帮你寄哦。我太晚看到你了，等一下你要带一份，我等一下帮你留。哎呀，肉过来了。今天的视频比较模糊，看不清楚画面，有吗？都比较模糊吗？还好啊。先买500块，够两块钱羊肉牛肉的，500块，够两块钱五百，500无吼，500块的，500，老九，老九，500啦，哦，这第50个，50个卖不掉，你换50个，有一份，对，越换越多，你卖我都卖了。想买两块2-2块，想要吃250啦。想要买两块2-2块啦。会想买两块2-2块，想要吃2-2块。不过问题，想买两块2-2块，想要吃2-2块。咱们吃2-2块。2-2块。哎。过来买好了没？哎。1-2块啦，1-2块啦。我们就干贝无啦，好来干贝买1000块，1000块啦。你大粒的干贝吼，正干贝啦，等于蒸袂了，阿伯也去掉了啦。这干贝大粒的等于蒸来，用水爽快多只干贝啊。哦，来这是组合贝哦嘿，哎这1块，我卖你8-2块，1000块我借1000块对吧？这3块1000块，4块1000块，1000块了。